做的是这一只可爱的小恐龙，它是由10个大小不同的圆圈圈组合而成的哦。那首先呢，我来跟各位介绍尺寸。恐龙的手呢是20公分2条，它的头呢是200公分2条，鼻子是100公分1条，那脚呢是80公分2条，那身体是400公分2条，尾巴是150公分1条。那说明书上都会告诉你哦。那首先呢，我来跟各位介绍小恐龙所需要的工具。我们必须自备剪刀，还有白胶。再来就是这一卷神奇的瓦楞纸卷。好，这后面都有标尺寸，一小格1公分，一大格10公分。那我现在来教各位手怎么剪。20公分，1、2、20公分，我们要剪2条，有2只手。20公分在这边，后面都有标尺寸哦。好，那我们的脚呢是80公分2条，一小格1公分，一大格10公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80公分，我们要剪2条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所有的圈圈呢，所有的纸卷都剪好了之后呢，我要教各位怎么卷。起头的时候0.1压扁，开始卷，边卷边拉，不要太松。在卷的过程当中，稍微把它拉一下，把它拉紧一点。在最后面这里有0.5公分至1公分，上胶把它粘起来。好，所有大圈圈、小圈圈都是一样的做法，把它剪断之后卷起来。现在所有大小的圈圈我们都卷好了哦，这是400条，这是200条，这是80公分2条，尾巴150公分，鼻子100公分。手20公分2条，说明书上都会告诉你哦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开始来把所有的圈圈卷好之后，要把它推出去，由下往上轻轻的推。所有的圈圈都推到你想要的形状，轻轻的、慢慢的推，由下往上慢慢推，下面推得多，上面推得少。那如果我们不小心推太尖出去，太尖了，我们就慢慢再把它收回来。好，推好了，推到位了，我们要在凹处上胶。薄薄的一层，全部都要涂。圈圈大小圆圈都一定要在凹处上胶。那白胶呢，干掉之后，它有硬化的作用，很牢固，不会变形。所有大圈圈、小圈圈都一定要推出去上胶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上完胶之后呢，我们要来组合它。
那现在我要教，首先我要教大家怎么组合。我们要剪一条密合线，密合线怎么剪呢？就是从中间把它围一圈起来。那这一条密合线呢，我们要整条涂白胶，把它连起来。好了，密合线涂好白胶之后呢，我们要把两个半圆组合起来。现在首先我们要组合的是恐龙的身体。好，这样子身体就粘好了。那头部的做法一样，剪一条密合线，把它从中间围起来。一样，整条要涂白胶。好，身体跟头部都组合好了，摆旁边。好，现在呢，我要教大家恐龙最难的地方就是它的尾巴。尾巴我们要先把它推出去，推尖尖的、高高的、长长的。它的推法比较特殊，就是我们一般的圆是由下往上轻轻的推嘛，从旁边这样轻轻的推，从旁边慢慢轻轻的推。但是尾巴呢，我们要从中间推。好像这样子。尾巴的部分稍微难一点点，所以我们要小心的上胶。好，像这样子推尖尖、推高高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先在凹处上胶。好，恐龙的尾巴是稍微比较难一点点，我要先把它抓尖尖、高高的。里面轻轻的上一层胶。好，完成了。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抓弯弯的。好，这样子恐龙的尾巴就完成了。那现在我们开始把所有的大圆圈跟小圆圈通通组合起来咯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将身体跟尾巴先粘。好，身体跟尾巴。身体跟尾巴先粘，粘好之后，再粘脚。先粘尾巴，再粘脚跟身体。好，
鼻子跟头连在一起。最后呢，我们再将尾巴跟身体粘好了，再粘脚，脚粘好之后，将头跟身体粘起来之后呢，我们要先把脖尾粘上来。好，脖尾不用整条上胶，我们恐龙的项圈我们只需要在最后面尾端上胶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最后要粘上手。眼睛，嘴巴，嘴巴是贴纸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在背面沾一点白胶，它才不会掉。再来，恐龙的鼻孔，好，这样子可爱的小恐龙就完成了。那白胶干掉之后呢，是透明的，就看不到我们上胶的痕迹咯。